点解我哋要去帮忙其他人呢？原来其他人都是自己的一个显现嚟噶，所以当你帮其他人的时候，其实你真的帮紧自己噶。帮人可以累积自己的福报，亦都可以将呢个功德咧回向俾你有所拖欠的冤亲债主。帮助其他人是体现出你是一个有同情心、愿意付出的人，可以将你的能量提升。高能量可以同好事共振，你自己都会真心认为自己是一个好人，你的自我形象亦都会提升，而更大贡献就是对人类的存亡。而受过你帮忙的人，他有机会可以有一个良知的觉醒。当你有一日需要人哋帮忙的时候，都会很多人冲出来帮你，因为帮人的背后其实就是为人哋着想。当大家都为大家着想，还有没有人去欺凌人哋、去打劫、去强奸、去谋杀人哋呢？咁仲点会有战争呢？乐于助人可以令你在九运入面无往而不利。我们绝对可以决定这个是一个怎样的世界。希望你喜欢这个 video， 请你给个 like 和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， 多谢。